哎，我这个手机不让歇机了。它的风没怎么见过，听过说有雷暴天气，但是没想到这么快，没想到这么大，没想到这么厉害。那就跑了一点就拉回来了，大部分人好意外呀，都跑。
要是热水呢？这是什么风啊？狂风大风啊！太吓人了！什么风啊？把电动车都刮倒了！太吓人了！看一下昨天晚上广州大风10级的影响，45度以上的大风，连根拔起。我的妈呀！
2026年阳历4月20号，现在是上午9点60分。河南省商丘市昨天晚上经历了一场强对流天气，导致大面积小麦倒伏。商丘局部县区，像禹城县、柘城县、明陵县、睢县，包括周口、鹿邑、太康，都有大面积倒伏现象。你看这可怜人不可怜人？看到这一幕的时候啊，只有自己是种地的人，只有农民，他才能感同身受到，才能体会到农民心里边啥味儿，才能感同身受，真正的感同身受。1亩地投资几百块，所以说种在人，收在天啊！你看这可怜人不可怜人？不打到堆里边不算粮食啊，完全倒了。这只是倒伏了9牛1毛，倒伏的面积很大很大的。今天哪里好？妈的爸爸，大家是哪选择？来，掌声有请西能的爸爸。